唐诗三百首，闻王昌龄左迁龙标，遥有此寄。李白。杨花落尽子规啼，闻道龙标过五溪。我寄愁心与明月，随风直到夜郎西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杨花落尽杜鹃哀啼的时候，得知你被贬值龙标，要穿过五溪才能到达。让我把对你忧愁的心情托付给明月，一同伴随你奔赴夜郎之西。再读一遍。闻王昌龄左迁龙标，遥有此寄。李白。杨花落尽子规啼，闻道龙标过五溪。我寄愁心与明月，随风直到夜郎西。